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带你杀戮！哎呀哈，还跑了一只嘞。差不多，行，够一串了。来个假货烧烤，小子亲爱的，这回吃饱了吗？你来个烧烤，哎呦，完了完了，吃饱也烧烤了。今天什么情况？怎么扎不透啊？小子起来，把你劈成两半。这回老实了吧？哎呦，还有一只嘞！这回把你剁成两半。这回呢？我的个天，光拿破！这回，哼，你全家人一个也没走了。实在不好意思，你们既然来了，那就吃得饱饱的再走。来这时刻，我从来不想别人，让你们吃不饱就让你们上西天。今天让你吃得饱饱的，尽管吃。